今天我做啥好吃的呀？以前都是咱爸妈给咱们蒸芝麻叶包子吃，咱今儿也整点芝麻叶回去，看能不能做好。咱们来个面发上，盆里边放面粉，放酵母。天热了，咱们用凉水和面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咱们放这醒着。水开了个芝麻叶下锅焯焯水。焯好水的芝麻叶咱们捞出来。焯好水的芝麻叶咱们多洗几遍，给这里边的粘液洗出来，这样吃起来不会苦。咱们来切点肉，切个葱姜，肉放绞肉机里头打碎。先来个肉腌上，放盐、13香、生抽、蚝油，放个老抽上个色，肉馅炒匀，放葱花。咱们给这芝麻叶切碎，切好的芝麻叶放肉馅里头，放盐、13香，咱们放点香油。来看一下咱这面发成蜂窝状子中了。发好的面揉面排起，面搓成长条，切成小面筋儿。蒸笼上抹一层油。包子包好了，走上锅蒸。咱们上锅蒸25分钟。来看咱这芝麻叶包子蒸好了，瞅瞅有想吃的没有？芝麻叶包子包好了，有想吃的没有？走吃饭去。来看咱这芝麻叶包子多虚，掰开瞅瞅，这芝麻叶肉馅包子还怪好吃。很香。